新市中央宫伫每一年农历的十月初十，都会来举办龙湖文化祭典，以传统道教的科仪为主事的龙府千岁来祝寿，也因为龙王传承勤俭的精神，对厝整个仪式也是简单隆重，彰显优质宗教的文化。新市南宫伫每年农历十月初十举办龙王文化祭典，以传统道教科仪为主奉祀龙府千岁祝寿。现场由正献官、甲配演官、三王礼佛、同根协进会、八经宫庙等人，以三拜三跪、九叩首大礼为龙王祝寿。将大家对啊，这个龙府千岁啊，的这个信仰非常非常的虔诚啦。到甲这个咱啊林茂忠主委来担当的这个啊主委了后，啊，再来担当的这个三门礼佛东京协进会的这个理事长，啊，开始推动这个优质的宗教啦，吼，这优质宗教。当时咧讲信仰升起就对了，那迄个时阵呢，咱啊开始就来规划啊，为着要来扩大这个啊龙王啊这个圣诞信仰的精神，咱办这个龙王祭啦。龙王祭总顾问郑基人表示，依然将锦绣龙王千岁勤俭慈悲的精神，接受的贡品以香花、茶果、甲糕饼为主，避免浪费，推动优质宗教。咱一般啊，这个宗教的祭典，拢是想过到铺张浪费啦吼。那咱即马目前推动这个优质宗教信仰升级，就是讲把这个贡品优质化，几乎拢是用这个香花茶果为做伊的这个啊重点安尼吼，我讲全部拢用迄个香花茶果，啊那一般拢是糕饼类传统的糕饼类哦来做一个啊敬献，唔免讲穿着古代摆迄个满汉全席啦，哦免得安尼啊吼，这是啊因最大的特色安尼。新市南宫表示，因旧里居民早期对家里七股西港等所在，煞到当地栽种甘蔗，因此当地有移民寮之称。当时居民也对家乡请来龙府千岁、康府千岁、保安佛祖，共到现在有100多天时间。去年改庙也重新修复，打完成，因此今年是扩大来举办龙王祭典接受活动。记者萧正伟新市区采访报道。